我们有请下一位求职者上场，有请。来，请坐。李斌老师好。你好。李斌老师好。你好。你贵姓啊？我姓刘。小刘啊，多大了？30岁，不知道。30多岁不知道、你是来找谁的？找爸爸妈妈。爸爸妈妈。爸爸妈妈对于刘海来说非常陌生，他不知道自己为什么没有妈妈，也不知道自己的家在哪里，甚至不知道自己具体有多大。也应该不知道，有差不多30岁了吧。没有家，刘海就四处流浪。四处流浪的经历让刘海觉得孤单，也变得非常胆小，心智更不像是一个30多岁的男人。他渴望有爸爸妈妈，渴望有个家，准备跟爸爸妈妈一起过，有一个家，有个幸福的家。他今天能如愿以偿吗？什么时候丢的？我去20多年前在家里边，跟我天早上起来捡麦子，可能我妈妈看到我吃不饱，最后去我妈妈朋友家里边，把我放到洗衣店，以后给我朋友洗上，把我给人家去收养。最后10点完了，他把我从洗衣里面抱出来了，以后身上咬了个牙印子。然后第二天没过多久，路上有个卖摊子的把我们拿去收养。收养以后呢，我妈妈说回来还会找我，但身上留了个这个牙印在这里。爸爸呢？爸爸没见过，没见过，都是开始在监狱里面。我也这些我也不知道了。你养母叫什么？张春田。啊，他算你的亲人吗？他不算，对我不是很好，他讨厌我尿床。你到现在还尿床啊？不尿了，那时候他尿了差不多11岁吧。啊，是你在他们家待了多少年？待了好像有好几年吧，我也记不得那个是多少年了。多大你走的？我12岁离开他的家了。你自己跑出来的？为什么他对你不好啊？对，不好。因为张春田有时候不干活，他在那个留言中老是拿棍子打我。打你啊、嗯？那后来你跑到哪儿了？把火车到处跑吧，都在外面捡饭吃，在外面到处拿个手电筒套在身上睡觉。啊、嗯。现在都在广州，在那天桥睡觉，然后在马路上睡觉。在回到从化来后，那个好心人给了10块钱我坐车，最后坐到广州来。你现在有工作吗？就是没身份证，人家不要，是吧？人家担保的，一个做着做一个算了担保的，才有人敢说我，哦、要不然都没人敢说我。在哪干？在广州。广州干什么？洗车。有家吗？没家。没家。哎呦，说到这个还难过了。为什么难过？一个人在外面流浪。流浪，觉得孤单是吧？这是找妈妈的原因吗？所以每次过年心里踏实，心里面好像少了一层东西。我听说你攒了很多钱，这是钱吗？不是钱，钱没带来。啊，攒了多少钱？攒了10000多块钱，准备给我妈妈。10000多块钱，准备给妈妈。准备妈妈买房子一块住，但钱没攒够。现在还能找到她吗？现在找不到，我去了武汉好多次没找到，这哪有火车过在这里？哎呦，这么多火车票啊！去找妈妈，到处去找，还是怎么着？这火车票都是怎么攒下的？都是自己去的，攒下来的，是吧？还挺有骨气的。那装好了啊，别丢了。那时候没有身份证可以坐火车，现在没有身份证，要身份证坐火车，坐火车去。30多岁了，像个10几岁的孩子的心态。这个刘海吧，他就是说，在这个流浪过程中，他说我无论多难，他说我没做过坏事，我不偷不抢，我没做过坏事。他自己讲，我过了这样的一种悲惨的生活，到处流浪，而且受人歧视，非常困难，温饱都解决不了，露宿街头。但是，这个孩子何等的正直啊！啊，他的基因里流淌的都是一种正直。他说我不偷不抢，我不做坏事。真的有很多孩子可能就会
做一些这个不好的事儿，但是他能够有这样一种表态，值得我们尊重的。赵忠祥叔叔认识吧，表扬你了，继续做好人，知道吗？知道，赵叔叔，谢谢你。他是可以给解决户口的，是那样，是有一个渠道来给他解决这个问题。但是呢，他因为他自己可能不知道国家有这个政策，所以就是我们想提醒啊，就是发现在街头流浪的未成年人啊，可以和民政部门联系，民政部门呢就会给他提供这个临时的救助，包括吃啊住啊，而且呢经过一段时间之后啊，是可以给他解决户口的。你希望这个大门里头妈妈在是吧？你见了他说什么？希望能见到妈妈，能抱两下，从来没抱过妈妈。从来没抱过妈妈，好，勇敢地站起来。妈妈如果在里边，你就勇敢地上去抱住她。我妈妈说回来还会找我，但身上留了个这个牙印在这里。我去了武汉好多次没找到，他是一直去的攒下来的。准备好了吗，刘海？准备好了，准备跟爸爸妈妈一起过，有一个家，有幸福的家。好，为缘寻找，为爱坚守，请开门。看一看，你面前这个人，你认得出来吗？啊，认不出来。这位先生呢，叫做刘全令。刘先生，您能认出面前的刘海是谁吗？大差不多。差不多。对。像您的父亲。像您的父亲。对。我们经过了一系列的这些比对呢，可以确认，你们二位就是亲兄弟。这就是你的大哥。找过你们，来，树东，把哥哥请过来。这两兄弟相见，相分开已经有一二十年了，可能在台上一时半会儿认不出来，但是这种感情在心里能够对对相通的。哎呀，他们这一拥抱我就哭了。妈妈，妈妈哪儿去了？妈妈因为去世，我们去世了哈。对对，你妈妈怎么就抚养不了孩子啊？那时候都是我父亲，那时候他不好干，就我母亲最后有病，最后一直去世了。哦，你见到你弟弟和当年那个弟弟一样吗？一样，只是胖了。胖了。对对。除了胖了之外，他小时候就这么爱哭吗？小时候也都这样，小时候好尿床都是一个毛病。尿床这毛病。对对对。你嫌弃过他吗？没有。没有啊。对对。打算这。兄弟俩今后怎么打算？回老家吗？回老家了。回河南老家。回河南老家。我是咱们中国社会福利基金会圆梦基金的秘书长高继辉。
我这样吧，我来协调一个财团，帮他解决一下他的整个从培养他的那个学技能工作问题。哥哥听明白了吧？对，他们找一个财团帮助弟弟学个技术活，一定会学得非常好，人品好嘛，赵老师表扬的那样，不偷不抢，不害人，做一个正直的人，所以人家好心人就帮你。别哭了啊，孩子。小雪姐姐他们帮我的，这些过的记者都帮我，这些那些志愿者全部帮我来找家人。先感谢他们。好，初冬，请带着他和哥哥上后台平息一下。谢谢。虽然我们没有找到爸爸妈妈，但是哥哥很想家，对吧？去世成为了刘海一生的遗憾，但幸运的是他找到了亲哥哥，从此这个世界上他有了亲人，有了家，他不会再孤单。刘海加油。赵海，爸爸妈妈不在了，出事的时候说叫我找到你，我总算是找到你了。找个那个好朋友，别哭了，哥哥带你回家，啊，别哭了。